上礼拜最后有讲到那个 grid， 大家还记得吗？就是排序score view 的那个东西。那我有回去研究了一下，然后它是可以做到多行，就是一行好几个的。那它的做法就是说，比如说我要做直线拉型的，然后他们一行最多我给到5个。而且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它会长。大家可以看到它其实是上下来，就是它可以排成就是多少，就是像我们常看到游戏的背包的那种感觉。那你要做的就是在那个 grid 里面，就是选择你的打上你的 row 里面，它会帮你排好这样。对，就是你最多多少行这样。那 grid 大概就到这边。我们今天今天主要要讲的东西是拉动物件，就是让我们可以拉动 NGI 内的东西，然后让它可以就是放到其他东西上面。那要拉动一个东西其实很简单，首先第一件事情就是一样，就是先加 postcollider， 然后加上一个 drag and drop item。游戏在执行中，我们就可以在 game 的下面那边去移动这个 object。大家可以看一下这边，就是这个 UI drag drop item 这个 script， 它上面其实有加上有加 restriction， 就是说我们只可以打横拉动或打直拉动，或者要按着才可以，就是按一段时间之后才可以拉动。就是为了方便，有时候我们会把它加到 grid 里面，比如说。
看到当我要我现在做一个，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那个拉条，然后这个拉条里面的东西，它除了有拉那个拉条的 script， 就是 drag scroll wheel 的 script， 它还有一个是 drag drop item 的 script， 就是拉动这个物件。那你可以看到，就是当我要想办法拉动这个拉条的时候，它会不让我拉，它就会自动拉那个物件。然后因为有 grid 的关系，所以我一放手，它就会回到它排好的位置。OK， 那也为了要解决这个问题，我们就可以就是在这边加上一个条件，比如说只有往向上拉的时候才可以拉动这样子。那我左右拉就可以，所有都要跟着干。那比如说，我现在每一个物件，就是我向上拉动的时候，我是可以拉动这个物件。可是当我左右拉动的时候，它是在滑动那个拉条。所以，像这个就是它的约束，就是你可以去约束它。当你在做一些 UI 的设计的时候会用到。那刚刚你会看到我们就是拉东西的时候，我一放手，它就会直接散下来。对，你会看到它是直接散下来的。如果你是要让它有动画，你可以在 grid 这边打一个勾，这 smooth tween 打勾，打勾之后你就会看到，对，它会自己就是跳回下来。因为只要有这个 grid 在，它就会怎么说？就是自动帮你排序你里面的东西嘛。那它现在就是你可以让它还是会自动排序，可是它就是会回到那个，就是它会有一个动画的过程，这样就比较好看，对。那我们现在再来做一个，我们能拉动东西，可是现在我们要把东西拉到另外一个东西身上，就是不要让它永远就是只待在那个 grid 里面。那现在我做了另外一个放东西的，就是我们要把物件拉到这个格子上。那如果我们要把东西放到它上面的话，我们就要加一个 root drag and drop root 给这个物件。
刚刚讲错了，是 drag drop container 这个，就是当你有这个 script 在那个物件上面，那你就可以把你的东西拉到那个物件上面去，那它会 repair， 就是说你可以看到，好，我先把这个 container 就这样。那你可以看到它现在是没有子物件的，它现在是没有任何子物件。而当我把东西拉上去，你就可以看到我的东西已经现在是在这个 container 下面，它已经成为这个 container 子物件，而且它从 read 上面消失。好，现在我再拉一个，你就可以看到 container 里面有2个子物件。那这个 UI drag drop container 这个东西，它的用法就是说，它有一个 repair target。当你把物件放到它身上的时候，它会自动帮你把那个物件repair 到另外一个物件上面。在这边我是把它做自己参考，所以它会跑到它自己身上。可是当比如说我们要做，我把它拿出来。我现在有2个拉条，上下。那个你们看的时候尽量看上面这边，对。好，现在这边有2个拉条，我把上面的拉条删这2个东西，然后我把上面这个拉条的这个 grid 作为参考物件。那当我在执行的时候，你可以看到我把物件拉到这个东西上面，它会自动跑上去上面的 grid。对，你就可以看到原本的 scroll view grid 里面是没有东西的，现在上面的这个 scroll view 里面就有很多东西。那这个就是 container 的用法。对，你可以看到，你只要放到 container 里面，它会自动帮你把物件重新换一个 parent， 然后我这边就是你只要把那个 parent 就是参考拉到来这个 container 上面，这样就好。比如说我现在要把上面的东西拉下来，然后我就把上面的，把下面这个拉条的 grid 作为它的参考，那我东西放上来的时候，它就会往下跑。当然，我下面的东西放上去，它也会往下跑。你只要再换一下那个参考，它就可以跑上去。那你们可以先试一下这个功能。那个我上礼拜应该有，我好像我忘了讲，就是所有的 panel， 它都有这边的 clipping 的选项。那很多时候如果我们的像我这个拉条是这么长的，那如果我有限制它的 clip， 就我让它 soft clip， 然后它的大小，那它就只会显示这个 panel 内这个大小内的东西，其他的东西它会自动剪掉。那如果是像你要做就是在你设计你的 UI 的时候，你就要去想你要是让其他人可以看到的，还是就不要看到的。当然，如果是剪掉的话，效能会好一点点，就是你再不要其他不要的地方就把它剪掉。那还有就是常常如果你发现到你的物件或者一些 script 你放了之后不能用，你要检查，你就去选你的 camera UI root 这个 camera 这边，你找它有一个 component 叫 UI camera， 然后把这个 debug 打开，打勾。
debug 打开之后，你就可以看到这边它有字，它会显示字，它会显示说你，比如说你 hover， 你在什么东西上面，那或者是说你点的时候，它会跟你说你选了什么这样子，那你就会知道我有没有跟这个物件做接触，就是它有没有成功触发一个事件这样。那如果有，那为什么不成功呢？如果没有，那你就想办法让它触发这样子。对，这个是那个 debug 的功能。好，那我现在在讲一个东西，也是关于 drag and drop 的，就是拉动物件的。比如说，我现在叫一个新的东西叫 root， 一个我开了一个 UI widget， 就是没有图片的，它只是一个空的物件 ，UI widget 在这边 ，OK， 就是透明的，什么都没有。那我帮它加上一个 script， 就是这个 UI drag and drop。drag root drop root 这个东西其实就是说，当我们在拉动物件的时候，当我没有我没有放下它的时候，就是我任何地方拉来拉去，那个物件会暂时的 reparent 到 drag drop root 下面，就它会把它成为那个 root 的子物件。就比如说我们要在做一些控制的时候，我们在拉动这个物件，比如说我们要让我们拉动的物件的颜色改变，那我们可以放一个 script 在这个 root 里面，就是让它的子物件在那边刷它的颜色，把它颜色刷的暗一点，就改变它颜色。那这也是一个方法。那你就知道有哪一个物件暂时是有被拉动的，然后当你放手之后，它会自动回到它原本的 parent， 除非它有到 container 里面，它才会再 reparent 这样子。对，那这就是drag drop root。当然，如果平时没有就是没有想要做特别的控制的话，是可以不需要这个东西的。就是不需要这个东西，你还是可以做拖动。好，那物件的拉动大概就是到这边。那我们接下来要讲的就是开始要写程式码了，对。那我们来做一个就是这个拉条的控制。那我们现在要做一个东西，就是说让我们的物件是自动生成，就是自动生成一个拉条，然后当我们把物件拉到另外一个地方的时候，然后它再触发一些事情，这样子，就让它可以做一些事情。那么首先一开始，我们就是先要把我们要复制的物件做成 prefab， 把它拉进来，好，一个 prefab。我们要把它拉进 resource 里面，那我们之后才可以将它复制出来。drag， 我们叫 drag test object。OK， 那大家应该还记得我们的
我们前几堂课有说到的，就是复制物件。那我们来做一个function，就叫做 object。那我们就要把物件生成出来。大家还记得这个function吗？这个。那我们现在把它生出我们刚刚做成的 prefab， 那我们就 resource 给它一个路径，它就叫对，这就是它的路径。那我们之后还要，对，还要它的位置跟它的旋转。那它的位置我们就不管了，我们就给它一个000位置，因为我们之后还要再改动它。那这样子我们就会生出那个物件，可是现在那个物件还不受我们控制，因为我们要让它，我们要让那个物件变成是，我们的 grid 的子物件。那这样子我们生出来之后，它其实只会，这样子我们把东西生出来之后，它其实只会在，就是这个大范围内，不会跑进去我们的 scroll view 这边。那我们就要指定它，那我们就是定义一个东西，让它指向它。这个东西。那这边就是说我定一个 transform clone， 一个 clone， 然后我就让我复制出来的东西等于它 ，x transform， 这样子我就可以对这个 clone 进行控制。那我们现在要把这个 clone 重新指派到一个那个 grid 的下面，那我们就可以定一个 game object， public 的 game object， 叫做 grid。然后我们定义了之后，我们就可以在这边，我们再加上一个 manager。叫 red manager， 我们开一个空的物件，这是一个 empty 的 object， 就是它除了位置以外，它什么都没有。那我们在它身上加上我们刚刚打的 script red， 然后这边你就可以看到，我们可以指派一个 grid 给它，那我们就指派这个 grid 给它。当指派完 grid 之后，我们就可以就是让 clone
parent， 对，我们可以让 clone 的 parent 等于 grid transform 这样子。那么生出来的物件就会是在那个 grid 下面。那我们来做一个示范，把这些都删掉，然后我让它在 start 里面。那我们执行一下。你可以看到，我们没有定义它 load 进来的格式。那你可以看到，它就这边就有一个 clone， 然后它是在这个 grid 的，它就成为这个 grid 的子物件这样。那我们就成功复制出一个了。那你也可以看到，其实它的 ，OK， 它的大小那些全部都会跑掉，因为当它 load 出来的时候，它是在这个 UI root 外面。当它 load 出来第一步，它会是在这个 UI root 外面。那它的大小就会是，它 scale 是1:1，然后是它原本的大小就大概200乘200。那可是如果你查看这个 UI root 这个东西，你可以看到它的 scale 是0.0051，就是非常小、非常小、非常小。所以当它重新 reparent， 从外界的 scale reparent 到这个 UI root 里面的时候，它就会变得很大。因为 UI root 它有一个功能，就是说它会根据你的aspect 的大小来改变它自己的大小。所以因为这个解析度的关系，所以我现在这个 aspect 其实是非常小的。你可以看到它只有414乘563，这是它大小，其实是很小的。那当我复制出一个200乘200的东西，它 reparent 进来，它就会
它的大小基本上其实都会跑掉，所以我们要在这边控制 clone 的其他的就比如说它的大小跟它的 scale， 那些我们全部都要改变。local scale， 而且是要在我们 reparent 之后来改变它的 scale， 因为你 reparent 前去改变，那它其实就是还是在外部，你去改变它，其实它跑进来之后还是会变得很大这样子。那这边就是可以调整它的那个 scale。那当我开始执行的时候，你就可以看到，它的大小变正常，这样。你可以看到它这边就是有一个 scale 是变正常的。那如果我把这个东西拿掉哦，你可以看到我其实去查看那个东西的时候，它 scale 大概是800吧，414，你们可以看到它其实超级大的，把它缩小。对，我们的荧幕其实就只有中间这一小块，那所以我们要去调整它的 scale， 这是第一步。那你可以把它复制出来，然后并重新定义位置。这件事情，如果你没有用 NGY 的时候，其实是很简单的，就是相信你们就是做练习的时候，你们复制东西出来，其实它大小基本上就是你们要的大小，不会有问题。可是在 NGY 里面，它因为有它的 panel 这个东西，而且它有 UI root 这个东西，它会帮你自动去调整你的荧幕的大小。所以它会自动调整它自己的 scale， 它会把它自己的大小变得跟你的荧幕大小变得一样。所以当你复制东西出来的时候，它是在整体空间上是正常大小。可是既然这个东西它已经自动缩小了，你再把它换进来，它就会变得相对来说它其实就是大很多，因为它没有把你换进来的那个东西缩小。那我们就要自己手动缩小这样。那你们可以先试一下，把一个物件复制进去你的 grid 里面。OK， 那么我继续哦。那好，那我们这边是生成，只是生成一个嘛，那我们就放一个回圈，让它多生成几个这样。那我们现在让它生出多几个物件这样。那在上个礼拜，我们有2位同学有把作业交上来，然后我们有做示范，然后记得有其中一位同学就说他把一些界面就放到荧幕外，然后当要用到再把它拉进去这样子。那其实我们可以做的就是把它取消，就是像比如说这个东西上面这个 scroll wheel， 我可以直接这边关掉，那它就会自动就整个直接消失。对。那通常我们在做的时候会用这个方法，而不是去把它拉进来。那要用这个方法，一开始它就是一定是显示在上面，那我们就可以指定
定它，比如说。我把它指定给它。那在程式码上面的控制其实就是 set active。比如说我要让它一开始的时候就是关闭的，那你可以在这边有一个 set active false， 这样它就会取消掉。因为在 MGI 里面，它其实有一个更新的问题，就是它萤幕刷新的问题。如果是说你把物件拉到萤幕外，然后再把它拉回来，那如果说是在一直都看到那个物件的情况下去拉动它，那是没有问题的。可是当我做一个动作，就是说我先放一个黑幕在前面，就是比如我们常会有的过场，我放一个黑幕在前面，可能2秒钟。然后在这2秒钟内，我在后面就是把一堆东西拉走，把一堆东西拉进来。那当黑幕消失之后，后面的东西它其实是不会更新的。就是它物件虽然在那边，Collide 那些其实也都在那边，可是它的 UI Sprite、UI Label 它其实是不会更新的，就是你会看不到它。就算你在场景内，就是你在 C 里面，你点那个 object， 你会看到它有一个方块在这边，比如说这边，可是你实际上是看不到它的。对，它会有这个 bug， 希望未来会改掉。那所以我们比较建议用 set active 这个东西，然后这个是说Unity 自己的控制。那还有另外。NGI 也有它自己的它的一个 set active， 我们可以用 NGI tools， set active 这样，然后给它你要改动的物件，然后给它一个这样，这个是 NGI 它有推荐的做法，就是如果你是在做 NGI 的物件上，去控制 NGI 的物件，对，应该这样讲，去控制 NGI 的物件，那你比较建议用它的这个，因为它会比较少遇到那种更新的问题。如果你是用Unity 自己的 object， 就是你不是用 NGI 的物件的话，那你就用下面这个。那我现在来就是跟你们讲一下，就是那个如果我 set active false 这样子，就是把它取消掉。我们之前讲到的 GameObject-Find 这个功能，其实是找不到它的，我们会完全找不到它。做这个东西，然后我们去找这个东西。它是会挑错误的，看到它是找不到这个东西的，因为它这个东西其实已经就是暂时被关闭了这样。所以如果你要做这种物件上的控制的话，
你就是一定要用拉动的参考去做，就是一定要拉过来，那样子你才可以就是说在它关闭之后把它重新打开，就是把它重新打开。不然的话你用电容节点 find 这个功能去找那个物件的话，它会找不到那个物件，然后它就没有办法做任何动作。所以当你在 set it 的时候，一定要把它拉进来，就是成为一个 public 的 reference 这样子，就是手动拉。那它就是你才可以就是做，你才可以把它重新打开，对。那我们来做一个统计，好，现在我们刚刚讲完了，就是set这个东西嘛。那我们现在把物件，那我们现在是要做拉动的，我们要把它拉上来这边。那，我们现在是从下面放到这边，它会拉上去嘛？那我们拉上去之后要做一些事情，比如说，我们要做什么好嘞？那好，先讲这个好了。我们在好，这是我们的 prefab 这一块东西，我们在它身上加上一个 event trigger。那我们之前用 event trigger 的时候，基本上应该就只是用到 hover over 到 double click 这边吧，就是上面这些，我们基本上只会用到这些。那如果你有拉动的时候，你有在拉动的时候，你就会发生这些事情。那我们来做不同的 script 来看一下它是什么时候会触发这边。那我们就是有4个不同的 script 来做，就是它会爆出不同的信息，这样，一个是 start， 一个 over， 一个 out， 一个 end。那我们就在这边让它把这些 script 补上。
那记得去存你的 prefect 连加在。记得去存你的 script， 你的 prefect。把那个这些移到一个新的 script 上。更正一下，我们的这个 script 不能放在这个 drag test 里面，就是你如果要让你的这个物件它可以就是有参考的话，就是有这个 reference 的话，你一定要把那个 script 放在它的身上。不然的话，当它重新就是 clone 出来的时候，它会找不到那个 reference， 那它就会自动把它清掉这样。这边就要把它变成自己，变成自己。那你看到你 prefect 里面就会有这些东西，有了之后你会把它删掉。那你可以看到它会执行，把这个放在这边好。当我拉动的时候，它会开始 start， 然后当我 drag over 某样东西的时候，它又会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得到，就是当我离开 container 的时候，它会有一个 out 的，它就会执行一个 drag out 的那个 event。那我经过某个 container 的时候，它会有一个 drag over 的 event。然后当我放手之后，它会有 drag end 的 event。它是 over 一个，看一下它有没有给。对，那当我们要在要去做一些拉动的效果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去控制，加一些 script 在那个 event trigger 里面，然后去控制它不同的时间。不同的时间要做什么事？比如说，当我一离开
当我拉条可能一离开那个scroll view， 就是那个 scroll view 的时候，我可能就要让它可能变颜色，或者自动让它取消，就是让它放手，让它跳回去这样子，就不要让它可以拉出去，就是可以做到这些简单的控制。那个你们先把这一部分做好，然后自己试一下，就是感受一下它什么时候会执行哪一个 event。OK 吗？这个应该很快了，就是感觉一下，就是大概知道它什么时候会触发就好了。因为之后要用到才仔细去研究它准确的时间，现在就是大概试一下。像其实如果你们不懂，就是这个东西是干嘛用的，你可以直接去右键它，然后打开它的 script， 就是 edit script， 就打开来看一下，它里面其实都有注解，而且都还蛮就是还蛮清楚的，这样。然后有一些 event 它还会包含物件。就是他会跟你说我是超过了哪一个，所以当你再去让他你呼叫他的时候，你也可以去使用他的物件这样。那么对，那个你们在 NUI 里面，它其实有例子，你可以看一下他们官方给的例子，就是你打开 NGUI 的资料夹，然后打开 example， 然后里面的 scene， 那也可以看到很多不同的 scene。像它的 example 里，它就是教你怎么去控制那个 OBJ。它这边其实就是放一堆他们做好的那些就是我们的 prefab table 里面的东西，给你去玩一下。然后你可以就是这些字体控制出来，这是零 example， 然后再来是这个我也有讲过了，就是相对位置，你就可以做到不同位置，然后它这边也有解释，它这些其实就是去调整它的 anchor， 然后让它的 anchor， 它的物件的 anchor， 比如说 top， 它就是会跟中间的上面顶部有一个相对位置这样，然后不同的位置、不同的地方的东西有不同的位置这样。那再来就是这个，这个是。这好像是读你的，对，这是读滑鼠，然后去移动它的那个板子，对。然后 NGUI 它你可以看得出来，它是可以跟3D 做结合的，因为它其实也是在。对，
它其实也是在一个三维空间里面的一个物件，其实它还是Unity啊，就是它其实也是三维空间里面一个物件。那所以它还是会有，就是你可以直接很方便的直接把它跟你的之前做过的练习，或者你就是只用Unity 做出来的3D 的东西做结合。你要它在前面就可以在前面，你要它在后面可以在后面。对。那就选择。可以看到。看到这些斜的效果，其实就是它就是很直接，就是在三维空间内就是让它斜，就让它斜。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办法看出来？它其实是斜的。那它移动也就是这样。要怎么让它可以看得到那个3D 的物件？它会有一个 camera， 像这样，它会有一个 main camera 在前面，看到吗？在这边，不知道你看得到吗？看到吗？这有一台相机，那它有一个3D 的 UI 在这边，那你可以看到它这个 root 里面是没有相机的 ，OK 吗？那当你把 MGUI 里面的相机拿掉了之后，就没有把它放 UI root 里面，你就把它拿出来，它其实就是你正常的 Unity 的相机，那它就是让那个相机去照这片东西。其实就跟你之前做过的很像，只是你可以直接把它的那一片板想象成就是一张图片，一张可以有可以触发事件的图片，这样子，就是你可以去点击它这样。那当你把一张纸放在一个三维空间内，你要它做什么？那你也比较好想象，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张纸。像，因为它是三维空间嘛，那它的光的效果其实也是可以做出来，你可以看到它，还有那些光的效果。不过这个我没有去研究啊，对，这个我还没有去研究这个光的效果，可以看到。它放在这边，放一个可以 red 东西，然后全部东西成为它的子物件，就可以这样拉。这个其实虽然说我跟你们讲的功能不算很多，可是那些功能综合起来，基本上你要做什么，基本上都可以了。我记得有几个比较特别的，像这一种，这些好像都不算很特别。
这个算是一个很特别的功能。这个是它有一个翻译的功能，就是它会有不同国家的翻译功能，是好像他们那时候常常只做了一点点，然后就没有继续做下去。不过希望他们后续会更新啊，所以这个功能你们先就是有一个底子。这个也是属于比较特别的，比如说这个东西就是我们今天讲的嘛，我们可以左右拉动，对不对？那它除了左右拉动哦，可以看到它的物件其实是可以跟3D 的物件做沟通的，就是它不只是限于2D 的物件上面，它是可以跟3D 物件做沟通的。那它这边也有解释说，就是如果你要做3D 物件的，就是放的时候，或者去转动它的时候，它有一个 on release 的那个function，就是 on release 的时候，你可以去抓它位置之类的，然后去计算，然后把它放上去这样。这个没什么。这个也是一个比较我们可能会用到的，就是无限拉条，就是它1到9，然后它会循环1到9。比起就是它的用法其实跟 grid 很像，我们平时会放 grid 让它自动排序嘛，左到右。那这个东西就是你把东西放在它下面，那它不会帮你排序，就是你要自己先排好，可是它会自动帮你把超过的部分就是砍掉，然后当你跑到最后一个，它会回到第一个这样。这一个叫 UI Wrap， 这个你们应该也会用到，不过我自己是没有用到。这个 UI Wrap Content 这个东西，像这个。这其实就差不多就结合了它整个 NGI 能做的东西，差不多都在这边了。那你们可以自己先玩一下，然后这里还有一些简单教学，不过这些主要就是教你怎么快速使用，就是一些快捷键啊，一些东西，你们可以看一下哪一个你们有兴趣的，然后就稍微看一下它里面是怎么做的。它这里的东西其实都没有动用到很难的 script， 它都是很基础的 NGI 的东西。那你们可以自己去试一下。在 NGI example， 然后 scene 里面，你们随便点几个来玩，看你们觉得哪一个比较特别的。我们大概剩下4周的课，那我其实能教的也差不多教完了，
就包括 NGI 跟 Unity 的基础，其实都教完了。那之后你们之后的4周，我会花3周的时间，就是让你们就是在这边，就是你们就选任何一个小游戏或者什么，反正你们就把它做出来。那如果之前有做好的，那你可以继续去改动你的游戏。然后如果当时遇到什么问题，我就可以就是立刻发问这样子。然后，还有如果你之前已经做好的，那你可以把 NGI 就是套上去，把你的游戏变得比较漂亮，就是有界面，然后变成一款正式的游戏。比如说你死掉之后不需要去关掉开过来重玩那一种，就是你可以在里面跳出一些界面让它重新开始，然后包括分数，包括存档。可以考虑一下存档。如果你们真的有要用到存档，我再教你们，因为那个其实还蛮麻烦的。那之后3个礼拜，对，3个礼拜的时间就是在课堂上边做，然后有问题就问啊，没有问题就继续做，对。然后最后1个礼拜，我就希望你们可以把你们做好的东西，就是拿上来分享，就是说一说你们做的时候遇到的问题跟。你觉得你这一款你的创意是发在哪里？这样，因为就算你去抄一款游戏，那一款游戏其实你总会加入一点自己的心思，就是自己的想法进去，那一款才会真正意义上变成是你的游戏这样。因为比如说，就算打砖块这款很简单的游戏也好，你里面有不同的 power up， 就是你。架设不同的 power up， 它也就是一个不同的游戏了，这样。那我就希望你们在最后一周应该就是12月的26号这一周来分享一下你们的游戏，因为其实很多人都没有来。2个请假，6个。好吧。我那一周可能没办法。这一周没办法。那你要的话，可以就提早1周就分享，这样。就是可能这一周的最后就10到20分钟给你，这样也是可以。就是你们就跟我敲时间。28、52。差不多。好，那今天就到这边吧。有问题的可以问。